亲爱的朋友，让我们今天来探讨一下金钱的话题。当你偶然看到这个视频，这是财富在向你发出的信号。如果你选择忽略它，那么小心财富将不再来敲你的门。你应该做的是认真倾听，点一个赞，并在下面留言，这样财富就会自然而然地来到你的身边。大家好，这里是智慧人生，记得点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新视频，与我们一起同修福慧。在现代社会中，金钱无疑是推动生活和经济发展的重要动力。每个人的生活都与金钱息息相关，它为我们的日常开销、梦想实现以及未来规划提供了基础。然而，随着对金钱的追求愈演愈烈，人们渐渐忽视了金钱背后潜藏的复杂性。金钱既可以是实现梦想的工具，也可能成为争斗与痛苦的源泉。在这种矛盾的关系中，许多人开始反思，金钱本身是否有错，还是说，问题在于我们对待金钱的态度和使用方式。在这个物欲横流的时代，我们看到金钱所带来的不仅是财富，还有随之而来的焦虑与竞争。家庭因为财产纠纷而破裂，朋友因为利益关系而疏远，社会也因此变得越来越冷漠。这种种现象提醒着我们，金钱的双面性是一个值得深入探讨的话题。若我们只是盲目地追逐金钱，最终得到的可能只是表面的繁华，而失去的却是内心的宁静与人际的温情。因此，理解金钱的真正意义变得尤为重要。我们需要将金钱视为一种工具，而非生活的终极目标。正如古语所言，君子爱财，取之有道。这句话告诉我们，财富的获取应当遵循道德和法律的规范。金钱不是目的，而是实现理想、提升自我的手段。只有在理智的框架内使用金钱，我们才能避免其负面影响，并享受到财富所带来的积极体验。接下来，我们将深入探讨金钱的双面性，以及我们如何在这一复杂关系中找到智慧的选择。金钱的双面性体现在多个方面。首先，金钱是实现梦想的动力源泉。无论是追求教育、旅行还是投资，金钱在我们生活中扮演着不可或缺的角色。人们常常通过金钱来改善生活质量，满足基本需求，以及实现更高层次的自我价值。对于许多人而言，金钱不仅代表着物质的丰盈，更是自我实现的途径。然而，金钱的另一面则揭示了它带来的潜在负面影响。随着财富的积累，人们可能会变得贪婪和焦虑，陷入不断追求更多的怪圈。这种追求不仅消耗了他们的时间和精力，也可能导致与他人的关系变得紧张。家庭成员因遗产争夺而反目，朋友因利益关系而疏远，这些都是金钱对人际关系的侵蚀表现。此外，金钱的存在也加剧了社会的不平等。财富的集中使得一些人拥有更多的资源与机会，而另一些人则被排除在外。这种差异
不仅影响了个体的生活选择，也对整个社会的和谐造成了挑战。越来越多的人感到焦虑与无助，尤其是在经济不景气时，失业、负债和生活压力层出不穷。因此，金钱的双面性促使我们反思自己对待财富的态度。我们不能仅仅将其视为一种追求，而应当意识到它背后深层次的意义。在理性与感性之间找到平衡，是我们每个人必须面对的课题。只有这样，我们才能在金钱与幸福之间找到一个健康的界限，实现财富的真正价值。接下来，我们将探讨如何建立正确的金钱观，以避免其负面影响，并促进个人和社会的和谐发展。对金钱的理解不仅关乎个人的财务状况，还深刻影响着我们生活的各个层面。首先，金钱应被视为一种工具，而不是目标。许多人在追求金钱的过程中，往往会迷失方向，忽略了真正重要的价值观和目标。将金钱视为实现梦想的手段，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定位人生的方向。比如，通过合理的财务规划，金钱能够帮助我们完成教育、购房或实现个人的兴趣爱好，从而提升生活的幸福感。其次，我们需要认识到金钱的流动性。金钱不是静止的，它会随时间和环境变化而变化。这种流动性提醒我们，财富的积累需要持续的努力和智慧。许多人在获得财富后，可能会因缺乏管理能力而失去它。因此，理财知识的学习显得尤为重要。掌握基本的财务管理技能，不仅可以保护我们的财富，还可以帮助我们实现更长远的财务目标。此外，对金钱的理解还应包括社会责任感。在当今社会，财富的分配不均已成为一个亟待解决的问题。我们每个人都有责任以负责任的方式使用我们的财富。通过慈善、投资于社会事业，或是支持可持续发展的项目，我们不仅能实现自我价值，还能对社会产生积极的影响。这种意识的提升，能够使我们在追求个人利益的同时，也不忘回馈社会，促进更广泛的公平与正义。最后，金钱的理解也应该与内心的平和相结合。过度追逐物质可能导致内心的空虚和焦虑。真正的幸福往往来自于与家人、朋友的良好关系，以及对生活的热爱。因此，我们要学会在财富和幸福之间找到平衡，认识到金钱只是一种工具，而不是我们存在的全部。通过这种全面的理解，我们能够更好地驾驭金钱的双面性，活出更充实的生活。接下来，我们将探讨如何在日常生活中应用这些理解，以建立一个更健康的金钱观。汉字不仅是沟通的工具，更是中华文化的重要载体。每一个汉字背后都蕴藏着丰富的历史与文化内涵，使其成为理解中国传统和现代社会的钥匙。汉字的构造形式像是一个个拼图，组合成了汉民族独特的文化图景。
例如，家字的上半部分是宝，代表着房屋，底下是史，指的是猪。这种组合体现了中国传统中家庭与财富的紧密联系，强调了家的重要性和温暖。此外，汉字的演变历程也反映了社会的发展与变迁。从甲骨文到小篆，再到现代简化字，汉字不仅记录了语言的演变，还承载了历史事件与文化风俗。汉字的形声结构使其具有灵活性，能够表达复杂的思想和情感。在学习汉字的过程中，我们不仅掌握了语言本身，也在潜移默化中吸收了文化精髓。比如，书法作为一种艺术形式，更是将汉字的美感与文化内涵结合在一起，展示了汉字所蕴含的哲学思考和审美观。汉字与文化的关系还体现在诗歌、文学与哲学等领域。许多经典的文学作品中，汉字的选择与排列不仅传达了故事情节，也传递了作者的情感与思想。例如，唐诗中的意境和宋词的婉约，都通过汉字的独特组合展现出丰富的文化内涵。这使得汉字不仅是简单的符号，而是承载着历史、哲理与情感的桥梁。在全球化的今天，汉字文化的传播愈加重要。随着越来越多的人学习汉语，汉字的魅力正在向世界展示。它不仅是中国的文化符号，也成为了世界了解中国的重要途径。通过对汉字的学习，外国友人不仅能更好地掌握语言，还能深入了解中华文化的博大精深。汉字与文化的紧密联系，使我们在探索金钱与生活的关系时，能够更深刻地理解其背后的价值观与哲学。接下来，我们将探讨如何通过汉字和文化的视角，去重新审视金钱在我们生活中的位置。在历史长河中，许多杰出人物的思想和行动都与金钱的哲学息息相关。古代的哲学家如孔子和老子，虽然生活在不同的时代与背景，但他们对金钱的看法却具有共通之处。孔子主张君子爱财，取之有道，强调了财富的获取必须遵循道德和伦理的原则。在他看来，金钱虽然重要，但更重要的是如何使用和管理这些财富。孔子的思想影响了无数后人，成为了中华文化中关于财富观念的重要基石。老子则从更为深邃的角度探讨了财富与人性的关系。在《道德经》中，他提到知足者富，意在提醒人们不要过于贪婪，而要知足常乐。老子的这一思想与后来的道教哲学相辅相成，强调了内心的宁静与简单生活的重要性。在他的眼中，金钱是一种工具，而非生活的目的。老子的哲学教诲我们，追求内心的富足比追求物质的富裕更为重要。历史上许多商业巨头和政治领袖的成功，同样离不开对金钱哲学的深刻理解。例如，近现代的经济学家亚当·斯密在其名著《国富论》中提到，
财富的创造依赖于市场机制和分工合作的力量。他认为，金钱在促进经济发展、推动社会进步方面起着不可或缺的作用。在这个过程中，个体的追求与社会的整体利益并不矛盾，反而可以实现双赢。此外，历史上的一些商人，如张骞与丝绸之路的开拓，也将金钱与文化的交流紧密结合。通过贸易，他们不仅获取了巨额的财富，更在东西方之间架起了文化的桥梁。这种交往与合作让不同文化背景下的人们重新审视金钱的意义，认识到金钱不仅是个人财富的象征，更是连接人与人、文化与文化的纽带。在现代社会中，许多成功的企业家和思想领袖也在不断探索金钱的哲学。比如，著名的投资者沃伦·巴菲特常常强调投资于自己，认为知识和经验的积累比单纯追求财富更为重要。他的投资哲学不仅关注财务收益，更重视企业的社会责任与可持续发展，倡导在创造财富的同时回馈社会。通过对这些历史人物和他们的金钱哲学的探讨，我们可以发现，金钱的意义远不止于物质的积累，更是人生智慧和价值观的体现。在理解金钱的过程中，我们也在不断反思自身的生活与价值观，寻找一种更为平衡的财富观。接下来，我们将进一步探讨在现代社会中，如何将这些哲学思想与我们的日常生活相结合，从而实现更为丰富和有意义的生活。在中国传统文化中，金钱不仅被视为物质财富的象征，还与命理和福分密切相关。许多人相信，个人的财富和运势与其生辰八字、风水布局等因素息息相关。这种观念深深扎根于华夏文明的土壤之中，影响着人们对金钱的态度和使用方式。命理学，尤其是八字命理，强调了每个人在出生时的天干地支对其一生命运的影响。许多命理师根据这些信息，预测个人的财运、事业发展和婚姻状况。例如，某些八字组合可能暗示一个人在事业上容易获得财富，而另一些组合则可能预示着在财富上会遭遇波折。因此，许多人在追求金钱时，往往会寻求命理师的建议，希望通过调整自身的命理来改善自己的财运。与此同时，福分的概念也与金钱密不可分。人们相信，积德行善可以带来好运，而这种好运往往会以金钱的形式显现。无论是家庭聚会中的善款捐赠，还是平日里对他人的帮助，都是在积累自己的福分。在这一观念下，金钱不仅是个人努力的结果，更是与他人、与社会之间的互动与反馈。通过这种方式，个体的财富不仅属于自己，还代表了他们在社会中的位置和影响。风水学在这个背景下也扮演着重要的角色。许多家庭和企业会注重风水布局，认为良好的环境能够吸引财富和好运。比如，家中财位的布置、办公室的朝向，甚至是职务的选择，都是为了促进财运的提升。
风水与命理的结合，使得人们在追求物质财富的同时，越来越重视精神层面的和谐与平衡。在现代社会中，这种命理与福分的结合依然具有影响力。尽管许多人在科学与理性的视角下，可能对命理持保留态度，但在潜意识中，金钱的获取和使用依然受着这种文化背景的渗透。很多成功人士在投资与决策时，也会考虑一些与命理和风水相关的因素，试图在不确定的经济环境中寻求一丝保障。通过这一层面的探讨，我们可以看到，金钱不仅是财富的象征，也是命运与福分的反应。在这个复杂的关系网中，如何理解和利用金钱，将直接影响到我们的人生道路和幸福感。接下来，我们将继续深入探讨现代社会中对金钱的认识，以及如何将这些传统智慧融入到我们的生活中，以实现个人的财富与幸福的双重追求。在追求财富与幸福的过程中，智慧与选择显得尤为重要。面对各种诱惑和挑战，如何做出明智的决策，往往决定了个人的经济状况和生活质量。金钱的获得和管理不仅需要物质的积累，更需要理智的思考与判断。智慧的体现首先在于对金钱本质的理解。许多人在追逐财富的过程中，往往容易迷失方向，把金钱当作终极目标。然而，真正的智慧在于意识到，金钱只是实现生活目标的一种工具，它能够为我们带来更好的生活条件、丰富的体验和更多的选择，但若仅仅将其视为目的，往往会导致不必要的焦虑与竞争。因此，理解金钱的价值与局限，是每个人在财富追求过程中必须具备的智慧。选择则是智慧的另一面。在日常生活中，我们面临着无数的选择，投资什么，消费什么，怎样规划未来。这些选择看似琐碎，却往往会在潜移默化中影响我们的财富积累和生活满意度。比如，选择将收入的一部分用于长期投资，而不是及时消费，可能在未来为我们带来更大的收益。同时，在选择消费时，是否考虑到品质与价值，而非仅仅追求低价，也直接影响着我们的财富状况和生活质量。此外，环境因素也在我们的选择中起着重要作用。我们的社交圈、家庭背景以及所处的社会经济环境都会影响我们对金钱的看法和使用方式。因此，在做出选择时，能够具备独立思考的能力，并与周围环境保持适度的距离，显得格外重要。只有在充分理解自身需求和环境影响的基础上，我们才能做出更加理智的决定。在现代社会，科技的发展为我们提供了更多的信息和工具，使得我们的选择变得更加复杂而多样。投资理财的渠道日益丰富，网络购物的选择层出不穷，社交媒体上的消费趋势更是让人目不暇接。在这种背景下，智慧显得尤为重要。
如何在繁杂的信息中筛选出对自己有利的选择，如何评估各种投资的风险与收益，都是我们必须认真思考的问题。智慧与选择在财富的积累与管理中扮演着至关重要的角色。明智的选择能够帮助我们更有效地利用金钱，提升生活质量。而这种选择不仅源自知识与经验的积累，更是一种对生活的深刻理解与思考。接下来，我们将探讨如何在现代社会中践行这种智慧，以实现个人的财富与幸福。在经历了对金钱的双面性、理解、文化意义、历史哲学以及智慧选择的探讨后，我们不得不回归到一个更为根本的问题：如何在现实生活中实践这些理念，获得财富的同时，保持内心的平和与幸福。总结与反思不仅是对过去的回顾，更是为未来的方向指引。首先，反思金钱的双面性，让我们明白，金钱既可以成为我们实现梦想的工具，也可能成为负担和焦虑的源泉。我们在追求物质的同时，应该时刻保持对内心真实需求的关注。财富的获得不应是目的，而应是提升生活质量的手段。因此，定期反思自己的金钱观和消费习惯，能够帮助我们更清晰地认识到何为真正重要。其次，在对金钱的理解中，我们应当意识到文化的深厚影响。汉字和相关的文化符号赋予了金钱独特的意义和价值。通过对传统文化的学习与理解，我们不仅能够更好地把握金钱的历史根源，还能在现代生活中汲取智慧。这样的文化反思能够帮助我们在日常决策中保持更高的道德标准和价值追求，使金钱成为促进个人成长与社会和谐的积极力量。进一步的，历史人物与钱的哲学教诲我们，成功与失败往往与个人的选择息息相关。那些历史上的杰出人物，正是通过智慧的选择和对金钱的理性对待，成就了不凡的事业。因此，在总结他们的经验时，我们应学习如何在现实中运用这些智慧，以便在面对类似的抉择时做出更明智的决定。在探讨钱的命理与福分时，我们了解到，财富并非单纯依靠个人努力所能获得，机遇和环境同样重要。因此，在反思自身的财富状况时，不妨放宽视野，关注身边的机遇，灵活调整自己的策略。与此同时，保持谦逊与感恩的心态，能够让我们在财富的追逐中更加理智与稳重。最后，智慧与选择的讨论提醒我们，金钱的管理不仅是技巧问题，更是心态问题。如何在快速变化的社会中保持清醒的头脑，做出符合自己价值观的选择，成了每一个现代人都需要面对的挑战。我们需要定期审视自己的生活状态和目标，以确保自己的选择与内心的追求保持一致。在这一系列反思中，我们不仅要关注外在的财富积累，更应注重内在的成长与完善。真正的幸福来源于对生活的深刻理解与真实体验，
而金钱只是这条道路上的一部分。展望未来，让我们以更加清晰的视野与坚定的信念，走向财富与幸福的和谐之路。感谢你看到最后，回复一句三阳开泰，祝愿你阳气永驻，与光明相伴。如果今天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请按个赞给我响应。还没有订阅频道的，请点击屏幕右侧的订阅按钮与我建立连接，随喜转发，功德无量。